变频空调变频的原理。随着空调技术的不断发展，空调已进入了变频的时代。变频空调有比普通空调省电、制冷快的优点。虽然变频空调维修起来较为复杂些，但是只要我们掌握了它的维修规律，这些问题也就迎刃而解了。首先，我们来了解一下变频空调变频器的组成。它是由主电源电路、电脑芯片 CPU、功率模块等半导体元件组成。空调变频的过程，实际上是由电源的交流电压变为空调使用的直流电压，再由直流电压变为受空调电脑控制的交流电压的过程。我们来看一下它的变频原理。单向交流电经过整流桥整流，滤波电容滤波后变为直流电压。这个直流电压直接供给功率模块。CPU 控制部分将变频波形信号送给功率模块。功率模块在 CPU 控制下输出可变化的三相交流电压，提供给压缩机中的变频电机，从而实现压缩机的变频控制。变频空调的特点是可以根据空调制冷情况及时改变它的频率，从而达到了节约能源的目的。变频空调的整机工作过程。变频空调的管路系统与普通空调的管路系统基本相同。我们重点介绍变频空调的电控部分的工作过程。熟悉了它的工作过程，我们也就掌握了它的维修基础。在变频空调控制器系统的组成框图中，我们看到变频空调器的内机有块电脑板，外机也有一块电脑板，它们之间通过内机、外机连线构成一体。内外机的电脑板除了完成各自的输入、输出控制功能之外，还通过连接线的通信端口完成相互发出的指令。比如说，内机可向外机发信号控制压缩机的开停，外机则向内机反馈空调开停机运行状态。也就是说，内机控制外机，外机向内机反馈空调运行情况。这与普通定频空调电控结构有着很大的区别。变频空调电控部分比普通定频空调在外机上多了一块电脑主板，实现了内外机信号的相互控制。变频空调的自检功能。
变频空调完善的故障自检功能，能帮助我们判断一般性故障。掌握故障自检功能，就是我们维修变频空调的捷径。变频空调的故障自检功能是通过内外机 CPU 进行的。并且通过内机的指示灯显示出故障内容。一般来说，电源指示灯闪，显示室内机故障；定时灯闪，显示室外机故障，并根据指示灯闪烁的次数来显示故障内容。下面以 KFR50型变频空调为例，简略地看一下它们的故障代码表。如果电源指示灯闪一次，说明是室温传感器有开路故障，应检查传感器，传感器的插座是否接触不良和它的相关电路。如果电源指示灯闪7次，说明是通信故障，应检查信号线是否有开路，以及接插件是否接触不良。如果电源指示灯闪8次，说明是室内风机故障，应检查电机和电机接插件以及风机的继电器等部位。如果定时指示灯闪1次，说明是功率模块过热或者有过流和短路故障，应检查功率模块、压缩机等。有了这些代码表，我们在检修时可根据故障代码的提示来检查相关的电路和部件，能收到事半功倍的效果。变频空调的故障检修方法。在检修变频空调前，不要盲目动手，应先了解用户的使用情况、发生故障的过程和故障现象，检查用户的电源、安装位置等基本情况。这对于判断空调的故障有一定的帮助。变频空调检修的重点和难点在外机。在判断故障时，可采取故障自检的方法。首先确定故障是在外机还是在内机。一般情况下，测量接线端子的1、3、2、3间有抖动电压，可基本确定内外机的 CPU 及内外机的通信是工作正常的。假如内机有故障代码显示，检修时可根据故障代码进行判断和检修。要注意的是，除故障代码提示的部位外，还有与它相关电路也属于故障检查范围内。比如，故障代码显示室温传感器不良，那么传感器的相关电路，包括分压电阻、并联的电容及接插件等，都属于故障范围之内。接下来，我们看一下外机的故障检修方法。第一，测直流310伏的主电源电压。一般情况下，外机在工作时，主电源电压在250伏以上为正常。如果低于250伏，就是整流滤波电路有故障。第二，检查外机电脑板所需的5伏直流供电电压，
12伏直流供电电压和变频功率模块所需的4路15伏直流供电电压，它们都是由开关稳压电源提供。当这几路电压工作不正常时，应当检查电脑板上的开关电源电路。一般情况下，开关管和开关电源的保险丝属于易损件。第三，由于外机有软启动电路，当电路的 PTC 元件开路时，外机无供电电压，内外机也不工作。当软启动电路中的继电器损坏时，故障现象表现为外机一开就停。此时，由于220伏交流电压全加在 PTC 元件上，故障症状是 PTC 元件发烫。第四，开机后变频模块无输出时，可检查外机 CPU 的6路变频输出是否正常。检查方法是测量 CPU 6路变频输出所串联的电阻上是否有压降。如有压降，说明 CPU 输出的变频信号正常，故障出在功率模块。如果没有压降，说明故障出在 CPU。另外，在外机工作正常时，变频模块上 U、V、W 两之间应当有50到160伏的交流电压给变频压缩机供电。最后，我们介绍一下内机故障的检修方法。首先检查电源，然后再检查满足 CPU 的基本工作条件。通常，内机的故障主要发生在 CPU 的输入回路。这些故障都可以通过故障代码来进行判断。例如，输出电路出现故障时，可通过测量 CPU 输出指令的高低电平，测量继电器和反向驱动器的高低电平来进行判断。我们熟悉了以上的原理和检修方法后，下面我们来看几个故障的维修实例。一台柜式变频空调，制冷效果不好，这是什么原因造成的呢？通过了解，这台空调是用户新安装的，所以排除了压力系统漏伏等情况。经过测量，室内空调的进风温度为26摄氏度，室内空调的出风温度为18摄氏度，不正常。用万用表测得功率模块上 U、V、W 输出电压为50伏，所以可排除功率模块的故障。测得外机电流为3安，明显偏小，而且不增加，一直工作在低频状态。测量电源电压为220伏，正常。怀疑外机电脑板有故障，解决的办法是更换一块新的电脑板。安装好后，打开空调测量运转电流，经测运转电流正常，空调故障现象消失，制冷效果良好。
一台变频空调开机运行时，内外机都不工作，这是什么原因造成的呢？根据变频空调自检功能这一特点，先开机观察故障码，代码显示为电源灯闪、定时灯灭、运转灯亮。根据变频空调自检资料得知，是压缩机运转异常。引起压缩机运转异常有4个方面的原因：一是压缩机负荷过高，制冷剂过多；二是电源电压过低；三是功率模块不良；四是外机电脑板不良。因为用户机器为新机器，所以排除了第一种可能。测用户家电源为220伏，电压较稳定，说明电压正常，排除了第2种可能。通电测量外机的功率模块，测量 P 与 N 之间的电压为310伏，正常。测量功率模块 U、V、W 之间无电压输出。断开电源，测量 U、V、W 对 P 的阻值。经测3个管角阻值均为373欧。再测 N 对 U、V、W 阻值，经测量，它们之间的阻值也为373欧，说明功率模块没有问题，所以排除了第3种可能。测量功率模块无驱动输入信号，说明电脑驱动电路有故障。解决的办法是更换一块新的电脑板，开机运行，内外机工作恢复正常。一台变频空调开机运行时不制冷，这是什么故障引起的呢？开机运行，外机工作30秒后，压缩机停转，外风机继续运转。过10分钟，压缩机又开机，30秒后又停机，如此反复。查看内机显示窗，无故障代码显示，怀疑是电流过大引起保护。接通电源，开机测量电流由2安升至7安时，压缩机停机，确认是电流过大引起。测量电源270伏直流电压正常。测功率模块管角 U、V、W 对 P 和 N 之间的阻值均为373欧。测量压缩机各角之间电阻阻值正常。测量压缩机运行时各项之间电压无缺项，说明功率模块输出的电压正常。测量6路变频信号正常。测量电流互感 CT 元件，经测感应电压偏高，怀疑主板的 CPU 输出变频信号频率偏高，造成压缩机短时间内升频过快，从而导致电流偏高。
引起感应线圈的过流保护。切断电源，同样更换一块新的电脑板，接通电源，测外机电流由2安慢慢上升，压缩机正常运转，制冷恢复正常。一台变频空调开机没规律，偶尔开机时也不制冷，这是什么故障呢？开机运行，先观察内机故障代码，电源灯闪5下后停机，偶尔能制冷工作时，制冷效果也差。进一步测量压缩机的变频电压，经测压缩机电压较低，这说明压缩机的频率上不去。通常来说，遇到这类故障，我们先更换室内机电脑板，换后故障依旧。分析其原因，可能是内机管温传感器组织变质。卸下内机管温传感器，经测量组织为22千欧，说明偏大。由于盘管传感器组织过大，使内机电脑板 CPU 误判断为蒸发器温度过低，进入防冷冻保护程序，从而导致了空调不能正常制冷。更换内机新管温传感器后，空调电源灯故障显示码消失，空调制冷恢复正常。空调开机运行2分钟后，出现内外机停机，这是什么原因造成的呢？按照维修规律，在机器运转状态下，先检查电源电压，经测电源电压为220伏，较稳定，说明电源正常。再观察停机故障显示码，内机2分钟后出现电源灯灭，定时灯闪1次的故障代码。根据故障代码得知，故障原因是功率模块过热和外机有过流短路现象，应检查功率模块和压缩机。先测外机压缩机运转电流，经测量电流为7安左右，说明正常。怀疑外机管温传感器不良，测外机管温传感器组织，经测传感器组织为32千欧，说明正常。测功率模块组织，经测量功率模块各角组织均为373欧，正常。测压缩机绕组组织，由于变频空调压缩机的各个绕组间组织都相等，经测各个管角间组织均为1.7欧，说明压缩机正常。由于新空调使用不久，突然出现这种现象，怀疑外机电脑板有短路故障。换新外机电脑板，试机运行，故障还存在。按照故障排除法和故障显示码显示的故障范围，确定此故障是压缩机绕组瞬间过热短路引起的。换新压缩机后，空调运转正常，故障显示码消失。
变频空调不停机，这是什么原因呢？将空调设定为27摄氏度运行，此时室内温度为33摄氏度。测量空调运行电流为7安左右，说明电流正常。工作一段时间后，室内温度较快地降到26摄氏度。这时测量空调运行电流降到了2安左右，室内气温一直维持在26摄氏度。因为变频空调是以降低运转频率来维持室内温度，也就是说已进入了变频空调的舒适运转状态，所以说这种现象不属于空调的故障。